每到农历新年，醒狮发源地佛山南海就会举办一系列的庆祝活动，包括过年前的狮王巡游庆祝。在这些精彩的表演背后，有很多非遗传承人还在坚守传承醒狮文化。狮头高和宽都近五米，狮身长十五米的世界狮王，它的形象也是最传统的南狮狮头。龙年春节前夕，南狮的发源地佛山南海狮王巡游开启了春节的庆祝活动。最传统的狮子的原样去做的，狮子的一般每一种颜色都有不同的寓意的。如果黄色狮子，它代表的是刘备狮；以红狮为主的，红黑的就关羽狮；以黑狮为主的就张飞狮。我们一般平时活动啊等等用的比较多的还是关羽狮。舞狮有南狮和北狮之分，南狮也叫做醒狮，流行于粤港澳和台湾一带。佛山是南狮的发源地，黎念中是广东醒狮非遗传承人。他说南狮的一大特色就是把功夫和醒狮的舞步相结合。寻星开始到兔星嘛，这么一个过程，它里面有不同的步行步伐，也有不同的技巧难度动作啊，还有它的内心世界的表现，包括就是一个喜怒醉乐醒动静惊疑莽，要表现到内心世界这么多的内心的反应出来，的确是很难，因为他脸皮也不能皱。叶敬寻是南海非遗佛鹤狮头扎作的传承人，做狮头是他的家族祖传手艺。他说做狮头大致有四道工序，先用竹子扎出狮头的形状，在表面糊上纱布，晾干之后再上色，最后用马毛、兔毛、花球、亮片等装饰。呢度传统嘅颜色咧，就系咧必须咧就系彩丝就彩丝，红黑就红黑，黑丝就黑丝。咁佢全部都系跟《三国演义》嗰啲人物特征黑白色噶嘛。传统嘅嗰啲毛咧就必须咧系黑就黑，白就白。呢度啲人咧就黑白分明噶嘛。咁啊有啲啊画到只眼都红色嘅。咁佢就脱離嗰啲傳統文化，唔理你咁多，佢唔知道你代表乜嘢，反正啊中意咁樣顏色靚好睇，咁就係啦。他說：舞獅文化變得越來越大眾化，對於舞獅的行頭也不像過去要求的那麼嚴格，人們可以根據自己的喜好來定制色彩鮮豔的獅頭。鳳凰衛視張小雨丹綜合報導。